童年的经典折这些你还记得吗？第一款大风车，还记得那年手拿风车的孩子吗？准备正方形纸，角对角十字格，折痕上画出8厘米线，剪开，中间涂上胶水，拿一角粘上去，其他3角按照顺序在中间涂上胶水，粘上去，再剪个圆形贴中间，打个洞。用纸卷个杆子，一头剪掉按平，这里打个洞，取下口罩上的铁丝，剪一小段，一头卷个圈，穿过风车中间的洞，另一头穿过纸杆，再把铁丝卷起来。好了，完成了，赶紧拿着它去外面迎着风跑起来。第二款千纸鹤，满满的校园回忆。准备正方形纸，折出米字格，收成双层正方形。两边对中线折，打开，向两边折，另一边相同折法，两边对中线折，另一边也相同折法，两侧对翻下，下面向上折，这边也向上折，两侧再对翻下，上面两边翅膀向下折，翅膀调整平，这里折出头部，最后拉动下两边翅膀，这样就完成了。第三款，这只小青蛙，比比看谁跳得更。准备正方形对折打开，再对折，两边对中线折打开，4角对齐，中线折后打开，两边收成这样，掉个头，4边都这样折，再折上去，翻个面，第一层对折下打开，下边向中点折，两边对中线折，两边角塞，对齐这个点对折下，下边向上对折。这样就完成了，快召集小伙伴折出各自的青蛙来比个赛。第四款电话机，拨个号码，跟小伙伴聊个天。准备正方形纸，折出米字格，收成双层三角形，两边对中线，再折上去，这里对齐折好塞进去，另一边也塞进去，翻面相同折法，这里吹一口气。相同的再做一个，再用一张正方形，两边对中，再对折，在上面画上数字，手把插到这里面，这边也插进去。好了，电话完成了，找小伙伴来玩游戏吧。